加入中国国籍到底有多难？李连杰两次改国籍，最后想重新入中国国籍，难。成龙也说过，中国国籍最难进入。据统计啊，有900万外国人削尖了脑袋想进中国国籍，甚至有人调侃说，你与中国国籍之间就差一个诺贝尔奖。中国国籍又被称为保命符。尼泊尔大地震，中国用短短8天时间将35860名同胞全部安全撤离，速度震惊世界。在抗击新冠疫情的过程中，身在中国土地上，我们再次感受到伟大祖国的强大。一声动员，1.4万多名医生连夜奔赴武汉，一个号令，14亿国人不出门不添乱。一份责任，数百台挖掘机同时上任，10天建成火神山，12天建成雷神山，免费治疗，免费医疗。身为中国人，谁能不骄傲？中国护照可能无法带你去所有的地方，却能让你在遇到麻烦和危险的时候，从世界上每一个角落接你回家，护你周全。让我们为伟大的祖国点赞。